停一停！你们看，这里有一只受伤的小红鸟，哎，那又怎样？你可别忘了我们来这儿的目的，我们得赶紧前往森林深处寻找美丽的森林宝珠呀！不行，这小鸟看着太可怜了，我要帮它。要帮你帮，我们可得赶路去了。帮就帮，小鸟你别怕，看我的神奇治愈魔法。好，现在你好起来了，我也得赶路了。小鸟，我们有缘再见。你们看，黑魔器！什么？黑魔器？看来已经有人比我们抢先一步找到森林宝珠，还布下了黑魔器。敖丙，你不是点子多，快想个办法找到坏蛋，把森林宝珠抢回来。有了，我让坏人自投罗网。乖女儿，我们现在拿到了森林宝珠，很快就能成为森林里的王者了。哎，白雪她刚刚不是还在那儿的吗？怎么一转眼的功夫人就没了？我也不清楚。找，继续找，我就不信一个大活人还能丢了。乖女儿，喏，白雪在那儿呢。还真是。喊什么喊？别把白雪吓跑了！就是现在，冲！完蛋，我最怕蜜蜂了，这可怎么办呀，妈妈？好了，现在小空你就可以发挥你的绝妙演技了。旁边都是我布下的荆棘陷阱，现在你只需要大喊把坏人引来，只要坏人一来，荆棘陷阱就会困住敌人。小恐龙，你怎么了？别担心，我现在就来救你。不用白雪，我麻烦你了。不行，你可是我的朋友，看我的，我跳。哎呀，树太高了，根本就跳不上去。不是，你真的要救我了？别怕，小龙，我是不会放弃的。不好，白雪中了我们的荆棘陷阱，一时半会儿还解不开。这可怎么办？要这大树鸟高原，别来救我了。别担心，肯定会有方法的。今天走了什么好运？不仅顺利拿到了森林宝珠，还能一下遇见你们这几个人。等我把你们全部黑化，变成我的手下。苏菲，还愣着干嘛？快给我上呀！可是这里全是荆棘，怕什么？看我的乌拉拉黑魔法，我要把它们全部消灭。这件眼镜藤不怕黑魔法。那就别怪我不客气了。乌拉拉黑魔法，森林宝珠之力。既然我消灭不掉他们，不如就让他们变得更多，毁了你们这群小鬼。这可怎么办呀？我们肯定完蛋了。早知道就不去跟你们一起找什么森林宝珠了，不仅没找到，还把命丢了。你这傻猴子怕什么？大不了就重生呗。别吵了，你们听。这不是我救出的那只小红鸟吗？是你带朋友过来的吗？原来这些荆棘害怕这鸟的叫声。你们别过来呀！森林宝珠给你们，我不想飞天了。这可由不得你！超级无敌小光拳！好了，宝珠到手，这次获救可多亏了哪吒。不，是多亏了小鸟们呐。